民国95年3月，平镇市市长陈万德上任以来，市政主轴以洁净、安全、文化城为目标。就环境保护而言，人人要做到随手环保、节能减碳护地球，严格来说并不容易。不过在陈市长的坚持下，平镇市在洁净方面的成果非常丰硕。为了肃清各里脏乱点，陈市长不但在全市46个里推动里际环境整洁竞赛，鼓励垃圾减量、资源回收再利用，推动二手家具维修，推广遛狗不留便等亲近家园计划。为了让市民享有洁净的居家环境，陈市长经常挽起袖子带领里民打扫社区街道和清理水沟。为推广爱物惜物、资源回收再利用，资源回收再利用把垃圾变黄金的环保观念，市公所清洁队推动的二手物品维修站也得到里民的响应。全市二手物品维修站已有13处之多。由于陈市长对洁净的坚持，市公所的努力，也获得到环境清洁业务绩效考核等评比优等以上之肯定，平均每年至少获奖5次。水环境巡守队让我们新农里拿到我们桃园县优等，也就是第一名，我们给新农里掌声一下好不好？谢谢，感谢你们的付出。还有我们广兴里、新宿里，还有新阳坪得到甲等，总成绩啊，在我们桃园县13乡镇，这一次水环境一个巡守队只有拿到第二名，还有进步的空间。再更要恭喜的，就是我们在我们全国环境评比啊，在102度啊，02年度。能够拿到环境清洁评比啊，全国第一名，谢谢，我们自己掌声一下，就是我们平镇之光，也是我们所有的环保助工更努力的一个成果，在这边以感恩的心情来谢谢大家，所有的环保助工无怨无悔啊，来为我的环境啊来打扫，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是一个环境一个清洁周，全平镇市啊将有3000人今天都出动为我们平镇啊在打扫。我们环境清洁周啊就是从1月23号到29号，这个叫做国家清洁周。在这一个礼拜当中，全国所有的环保职工啊即将出动，将我们家里的一个需要丢掉的东西啊，不管在室内室外，能够把那个总把一个回收总做一个整理，就是过年期间要除旧布新，迎接新的一年。在这边以感恩的心情，大家长期以来对于平镇市打造一个干净一个城市的努力，所以今天市长只有感谢大家之外同时在未来日子里也期许大家共同来把我们垃圾再减量。在8年前，平镇的垃圾量一天150吨的垃圾量，那经过我们8年的努力，从19万的人口，现在平镇市已经21万人口，我们不断垃圾量降到90吨，一天等于少了60吨的垃圾，也可以让我们清洁队减少工作量之外，更可以让我们租废物当资源，把垃圾变为黄金。在这边感谢大家的用心。谢谢院士的黄子来，感谢大家。我们一定要邀请的就是别人都训练这个活动也来做一个宣传，祝福大家未来日子里都打开大太阳了。